们看到彰化县彰滨工业区仑尾区海堤附近的海上太阳能光电系统，在昨天早上发生了火警，也是近3年来第9件的光电板火灾。业者指出，疑似是因为老鼠啃咬了电线短路造成的。那么经济部则是表示，经查是太阳能电线破损导致短路，现场的浮筒燃烧冒烟。环团就质疑了这个说法，并且要求要进一步的调查厘清。但没想到巧合的是，蓝尾谢龙介在前一天才示警了，日本也曾经发生过了光电板火灾。他说烧到后来根本没有办法浇熄，因为你没有水，消防车也跑不到，因为光电板在水库的中间，所以只能够让它烧到最后自然熄灭。